较困难的程度有法度。招到哦，用过重要去招。啊，犀利犀利，手高遐一定卖出疼，一定卖出疼。哇，这招厉害！来不？来，去看，哦，给你啊！哦，演艺界代表，加油！哎呦，我当要起卖起啊！看落就好，看落。豆来，这个看好准哦，最佳新报一关不？看好准。超过晋级的表现不？有法度超过晋级的表现不？来，我喊一个。你到位啊！我们是第一个艺人过关的。我做第一位过关的。第一个过关的艺人出现无？观众朋友，第一个过关的台湾的艺人，坚持了吧？要过关啦！别靠近啊！你要过关啊！